以前的话呢，我们读小学、初中的时候、高中的时候，那我们在学校里面都是说客家话，那个老师也是说客家话。所以我们那个时候有背那个用客家话背那个《木兰诗》。那现在我用客家话背一下《木兰诗》。木兰诗，唧唧复唧唧，木兰当户织。不闻机杼声，惟闻女叹息。闷你何所思？闷你何所知？女日无所思，女日无所知。昨日见金帖，可恨太点笨。今书数逆见，件件如染娘。尔雅无太日，木兰无中生。念彼失鞍马，从此蹄热征。东市买骏马，西市买鞍鞯，南市买辟头，北市买长鞭。但此热娘蹄，莫修黄河边。不闻热娘万里山，但闻黄河流水门前雁。但此黄河去，莫知雪山头。不闻热娘万里山，但闻人生浮起文啾啾。万里赴戎机，关山兔若飞。索士传君策，桓公召铁骑。将军把阵西，壮士数人归。归来见天子，天子策门堂。妾身数逆转，赏赐八千条。可汗闻所入，木兰被拥上书廊。念时千里久，送日还故乡。爷娘闻你来，出国相扶将；阿家闻妹来，当户立红妆。小弟闻家来，磨刀霍霍上猪笼。快我东国门，错我西国床。抬我正时袍，着我旧时裳。当村李润奔，对江铁法王。出门宽伙伴，伙伴该将忙。同行数逆年，不知木兰是你郎。松土脚薄纱，紫土眼迷离。松土旁啼酒，红颜骗我是雄姿。